各位朋友，你们好。今天呢，我非常荣幸，要和一位勇士要进行一段访谈。这个访谈呢，我们可能会进行几期。这位主人翁，也就是我所说的勇士呢，他的名字叫张亚波。张先生你好。你好。张亚波先生你好。非常高兴今天能和你一块儿做这一期的访谈节目。我作为一个维吾尔人，作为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的一个成员，首先我想代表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以及我个人还有其他的维吾尔人向你表示感谢。你是一位勇士，能够站出来作证，不仅仅需要勇气，还需要很多的牺牲。我们知道你已经做出了很多的牺牲，你被迫离开你的家乡，你的亲人可能会遭到各种威胁、抓捕，甚至也弄到监狱里头。你可能个人也会在每天面临各种的攻击、威胁等等，时刻危险伴随着你，可能你会一生都是在这种威胁当中。所以呢，我们非常感激你，你能够站出来发出你正义的声音，揭露中国共产党对维吾尔人的种族灭绝，这是非常重要的。这不仅仅需要勇气，就像我刚才讲的，也需要牺牲。感谢你的勇敢，也感谢你的良心。首先呢，我想问你一个问题，你能告诉我你的名字，你的原来的家乡吗？我的名字叫张亚波。我的祖籍在中国的中部的河南。你在去东突厥，你是在东突厥斯坦长大的，还是在河南长大的？我19岁是求学去东突厥斯坦的，之后我就移民到东突厥斯坦，我在那里面一待就是18年。你是在哪个学校毕业的？大学？我是在新疆的乌鲁木齐的一所学校，这所学校现在已经不存在了，它已经合并了。谢谢你。那你是什么时间开始加入警察队伍的？我是2014年11月份。11月份，2014年。成为警察。对。那你是什么时间去的和田？2014年11月份，我去的是和田地区于田县，我在于田县待了2年。你加入警察是在乌鲁木齐还是在于田县？考试是在乌鲁木齐考试。考完试以后就是我就去了于田嘛。就2014年的11月份。2014年11月到2016年11月，我只是在于田县当警察。在于田县当警察。看守所。那么，在于田县当警察的时候，你都主要做一些什么？你的职责是什么？我的职责主要是在看守所，就是管教民警，主要是给我分类有一个牢房嘛，我把这个牢房管理好。第一，管理好；第二句就是收集这个牢房的信息，就是情报信息，就是问他们有没有你认识的人参与了什么事情。当然了，我是一个汉族的，给我配备的有维吾尔族的民警，我们是两个负责的。第三个呢，主要是做这个牢房的这个档案，比如他们结案以后，我要把他们判决书，把他们的这个一些法律文件给他们填写好，还有这个体检的东西填写好，然后整理一份档案。这份档案呢，主要是为了去投监的时候，就是送到监狱的时候用，整理档案。第4个呢，主要是看监控。比如我这个每天就是安排的
就是不同。比如今天我看监控嘛，我就在监控室里面看监控。明天嘛，我就负责这个提审。提审就是什么呢？就是从这个监视的人把这个监视的维吾尔族人提取到办案室，办案室的民警进行询问，询问的人是维吾尔族人不是汉族人是这样的。那么询问的时候有没有汉族警察监督维吾尔警察？没有，询问的时候是2个维吾尔族警察。因为他是民主同志，对办案的是只有民主同志，因为汉族同志很少，只有是看守所的所长所长是这个老大是汉族同志。OK， 好，你在这个你是在看守所是这样的对吧？对，然后什么样的人你们送到监狱里头，在看守所里头？他们在看守所里待多长时间？大概的？这样的，什么样的人送到看守所吗？这个是送到监狱。什么样的人送到监狱，对吧？什么样的送到监狱呢？我是负责管教的，我只负责把他们档案给他们写好。至于这个他们要受检察院、法院要进行判决，对吧？要起诉判决，我只负责就是管教。当上级下来名单的时候呢，说这个你的于田县看守所要投监多少人，这个由所长和这个看守所的所长和看守所的指导员负责他们去把名单统计好，哪个人投哪个监狱，哪个人投哪个监狱。因为我是基层的这什么原因？大概就是危害国家安全罪嘛，分裂民族煽动民族仇恨罪嘛，扰乱社会秩序罪，大部分就是这些罪名。这个投监的人谁去把谁送到监狱，那就是说是看守所的所长和指导员决定，是这样的吗？不，上级给他们下上级指标，对多少个人？对，这个也不是所长和指导员，这个是上面的地区，比如地区是安排的，统一安排，下发到于田县公安局，于田县公安局嘛再下发到于田县看守所，是这样的。是人数还是名单一块儿？人数名单一起下发，一起下发。对，好，谢谢。你是到什么时间为止在东突厥斯坦？什么时间离开东突厥斯坦的？就是离开这个新疆是吧？什么时候离开新疆？我离开新疆是2023年9月20，我最后一次离开新疆是2024年4月4号。2024年4月4号，我再也没回去。离开以后你又去了哪儿？我去了广州。然后什么时间离开广州的？2025年8月8号。2025年8月8号离开广州，去了哪儿？对，就来到欧盟来到欧盟。欧盟。然后呢，你下一步你怎么找到市委会的？找到市委会是这样的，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我的意思。找市委会代表因为我在国内听说过嘛，听说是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然后我的同事当时在地区里这个国家安全保卫，就是他们专门监听国外的这个信息嘛，然后他去我村委会去核实出境未归的，然后他就跟我说了他说市委会有我们的间谍，有我们派的有人，市委会干什么了我们都知道他就这样跟我说的，因为他是在地区公安局和田地区公安局嘛，他说我们有监控市委会干什么，他们都知道所以我就从这开始我就知道了市委会。知道了市委会，我来到德国以后，我就给市委会写一封信我说你们在哪我是从新疆逃出来的大概就是这个意思，然后没有回信息。
没有回信，然后呢？然后没有回信息，在那个我来到欧盟来，当时到罗马的时候，3天前我就写了，一直没回。到第3天呢，然后我从德国，来到德国了以后，我就跑了嘛，我带着孩子，我带着我的孩子就跑了，然后从这个德国的边境，我们买了一张车票，都到了慕尼黑。当时到了慕尼黑的时候就相当于这个时候，差不多5点多，6点多的时候，然后我就地图上搜了个地址去找，没找到，没找到这个原来的地址没找到，就在那个慕尼黑火车站附近嘛，没找到。然后我和我孩子也很辛苦，我说我们在这休息一个晚上吧。休息一个晚上，然后我们就在住了一个很便宜的宾馆，就在火车站，叫个青年旅行社好像。然后呢，青年旅行社，然后我就早上早早的就起来了，然后我把这个电话给了这个吧台，给了这个旅行社的这个收银员嘛，这个吧台嘛，我用谷歌翻译，我说你帮我打个这个电话，我在这里，你帮我朋友打个电话让他接我，我在这里，然后呢，他用我的手机就打电话了，因为我在他的宾馆的位置我不知道是哪，他知道，对不对？对。你听明白了吧？他知道在哪，然后他给社委会打，他给社委会打个电话，他说你的朋友在这儿呢，然后你赶快接他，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嘛。他问我从哪来的，我新疆来的，然后突然间这个电话里面就用中文说嘛，他就问我你是汉族的还是维族的，然后我就没回答，我说你先来一趟，我们再说。当时都是多勒坤主席嘛，他说我马上来接你，你先等一下，大概过了半个小时左右，多勒坤主席还有广播还有这个朋友一起来了嘛，3个，然后我就给多勒坤主席见到多勒坤主席的面，因为我在网上看到过多勒坤主席嘛，我就很惊讶，多勒坤主席你来了，你怎么来了啊？然后他说你怎么认识我呢？你对我了解太多了。我说对啊，我说你今年多大了？他就很惊讶。然后我就给他说了，我是新疆出来的，我是警察，然后就多勒坤主席当然有防备啊，对不对？这个是很正常的，对。然后就这样，我来到市委会的 ，OK。好，谢谢。那市委会最终对你的帮助有多少？如果你可以分享的话。不管是在新疆还是在这边，我就是因为我一直在新疆生活，我的家也是那边的，可以说东突厥市长不就是新疆嘛，因为我们都习惯了。没问题，没问题。我知道这个名字和东突厥这个，我觉得都是一个名词嘛，因为我们习惯了，全世界人也都知道新疆，对不对？OK。然后我一直在新疆生活，我的朋友都是新疆那边的人。新疆在我心目中不是个概念，它是我生命中的一部分。对吧？在新疆我就没出来过，我也没去过北京、上海这地方，我没去过，我一直就生活在新疆，因为长期生活在那里面，你就会对那边有感情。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在这个时候，我想打断你一下，问你一个问题：你有过维吾尔朋友吗？我有维吾尔族朋友吗？是这个问题吗？我的问题，我身边都是维吾尔族朋友。我的问题就是你有过维吾尔朋友吗？在和田于田县。我身边都是维吾尔族朋友啊！我驻村的时候就我一个汉族啊！你说我有没有维吾尔族朋友？然后你驻村的时候，除了你以外都是维吾尔朋友。那么你的朋友当中有没有被抓捕的？我朋友都抓走的多了，我的辅警员都被抓走了。跟我一起睡觉一个房子的辅警员就是参与暴恐是这个制作暴恐案件，他就捐了50块钱买了一把斧子，又被抓了。我的身边的多得很啊。那么他们被抓，你是什么想法？你当时的感觉是什么？
我当时的感觉嘛，那就是这样，身边的人这样朋友离开了，那肯定心情不好啊，对吧？嗯你觉得这种做嗯，法呢？我觉得你是什么想法这种就是我的想法嘛，对吧？啊当时我也没什么过多的深入的想法，嗯嗯？OK，嗯最后再问你一个问题，作为今天的最后一个问题，嗯我们在海外接触到各种包括2022年嘛23年有这个警察泄露的文件大哦量的，嗯我也参与过那个项目的有一些部分的翻译以及呢证实。嗯还有呢，就是其他的有很多的逃出来的一些集中营的幸存者，也就嗯是大抓捕的这个维吾尔种族灭绝的幸存者，他们嗯当中有很多都是女士。嗯据我们所知，维吾嗯尔女士所遭遇的这种监禁、不幸折磨以及那嗯各种虐待，是嗯一种普遍的现象。那嗯，么，你作为在看守所，你那个看守所里头有没有维吾尔女士被拘押的？哦，有啊，有维吾尔女士啊，有的，她是一个牢有多少？大房里面一个，概你得知道数目吗？呃，这个我去过3个看守所，你是问于田县看守所吗？和田县看守所吗？还是和田地区看守所吗？我9年工作，就讲于田县，你那个看守所，于田县吗？于田县，你让我回忆一下嘛，大概多少人？这么多年了，一个、两个、三个、四个，100多个人吧，差不多。我只100多随口跟你，位女士我这样随口跟你说的。其实这个数目每天都在变，为什么啊，是因为他走的有走的有来的，有走的有来的，他每天都在变，那最是这样的。多的时候有多少？最多的时候，你这个数字，因为那个是看100、守所，那个看守所也不大，大概有看120个左右，大概有四个房间嘛，5个房间，大啊概咱保守就说最保守的吧，也就100多个人，120个人左右吧，不说这么多嘛，对不对？嗯啊，一那百多个人左右，女士有多少？就是女士，其他啊，都是女士男士。120多个。100多，其他都是男的，男的总共加起来有个6、700人，哎，我看总共加起来，我算一下吧，回去我想一下，可以吗？好的，那啊、么在你的看守所里头，对嗯女士的这种性侵嗯，有没有你呃看到或者你听到的我没有看到或你性侵，知道的？我知道的是不是我们看守所的，是外面的，是是外面的吗？是跟我一起的跟我一起当警察的一个文字，那个个子不高，跟我差不多，长得很壮。他是巡逻防空队里，当时我分到看守所了，他分到外面了，他和我是一批的。啊他巡逻防空的时候，他把这个女孩嘛，还有其他的几个民警把这个女孩都轮奸了。轮奸以后嘛，他就他就抓起来送到我们看守所了。哎，当时我们监控的时候看的时候，大概2015年。哎，这个人咱们这么熟悉呢？这不是我们同事吗？结果我们到监视那边一看，就是他。然后我就听说嘛，他是什么原因？他就是这个原因。他巡逻的时候就是把一个维吾尔族人，一个维吾尔族女孩嘛，有几个民警把这个女孩就强奸了嘛，就这样的。这我听说过，也是看到这个人啊，就这个事情。OK，那OK，你嗯在你的看守所里头嗯审讯一个维吾尔人，大概嗯，多长时间的？你知道的？审讯一个这个一天有的，从早上一直到下午，最长的就一天嘛，从早上到下怎么午。审讯？审讯里面坐那个老虎凳子上嘛，坐有没老虎凳子上，有打？肯定有打啊，打的打的就是肯定有打，身上打的都是那个都是
用那个皮带，用那个木棒打。当然了，我们看守所和办案是两个单位，所以嘛，他们打人的时候，我们都需要看一下身上有没有伤疤。我们要做个登记一下，如果有伤疤，了，这个哪个民警询问的，我们都要登记一下。为什么呢？因为他死掉了怎么办呢？他死掉了呢，我们会给公安局报道。这个不是我们看守所民警打的，是办案民警打的，对不对？因为我们是两个部门，我们就这个肯定有打。但是呢，我们也管不了嘛，我是基层的，他打了我不可能说阻止他打嘛，对不对？打是肯定有的。那么你的一个看守所大概有一个房间大概有多大？一个房间就是我们在中国上学的那个教室一样，知道吧？正常情况下应该关押多少人？正常情况下应该关一个15、16个人，15、16个人左右吧。那么你们最高峰的时候关押了多少人？最高关押有30个、40个这样差不多。在那个看守所。那怎么睡觉？那就躺着身，就是这正常这样睡嘛，就这样睡嘛，侧着身睡嘛。侧着身睡的时候，那就5个人、6个人一起起来值班嘛。5个人、6个人不睡觉，6个人、7个人不睡觉，站起来值班，看着一排的那些人，不让他们这个蒙着头自杀掉了，害怕啊，这样嘛。那么那个房间里头就是每一个房间里头，那么上厕所这些呢？上厕所就是那个照片里面都有那个，他播放那个照片嘛，就是瘦身的嘛，就那样的，一模一样的。上厕所就是有一个挡板嘛，挡板这个大概50公分嘛，对吧？旁边就是上厕所的嘛。我这个给你描述也描述不出来，那个照片里面一模一样的，你不是看到了吗？那个照片就那样的。那他们吃饭呢？伙食怎么样？他们吃伙食不好呢，伙食全部是这个清真的还是不清真？清真。我没有做过饭。当时我在看守所的时候是清真的，因为都是维吾尔族人嘛，维吾尔族人做饭嘛，汉族人少嘛，就几个汉族的那个看守所也就6个嘛，5个6、7个汉族，所以厨师是维吾尔族的，然后他这个做饭也是的，就这样的。好的。嗯。另一个问题，我想问你的是，我在石河子当老师的时候，我每年基本上从88年到我离开2003年15年，我每年都要带学生去拾棉花，基本上就学生就是一个童工。也是奴隶，因为他们基本上拿不到多少钱，吃饭钱最多。但是我们看到的一些资料的证实，这些维吾尔人被大抓捕以后有剪棉花，但中国政府一直说我们用机械采棉，现在不存在人工拾棉。但我知道从你对你的采访。你曾经带着维吾尔人拾过棉花，那是哪一年？2018年、2019年、2018年嘛，2018年9月份3个月，2019年9月份3个月，2018年9月份3个月，到2019年了，2019年9月份3个月。在哪儿拾棉花？阿克苏沙雅县。阿克苏沙雅县。第一个是盖兹公墓乡，第二个是托伊堡镇市农场。多少个维吾尔人你带到阿克苏的？这个维吾尔人很多了，就是和田县的几百个人有吧？因为这个不是，我只是民警调节这个，带队的不是我，带队的是一个乡镇的干部，带队领导嘛，他是维吾尔族的同志，我只是作为一个民警监督他们。
如果他们和当地的老板有什么纠葛了或者吵架了，我只作为一个调解，我只是他们给我安排工作嘛，当然负责的很多呢，那负责的维吾尔族人的大批的车往这个阿克苏运，当时最高峰的时候嘛，好像我在那个盖茨库木乡嘛，那盖茨库木乡镇上有2000人。就是2000人，总共就2000人，但是和田人嘛，将近来了3000人，是这样的，将近来了3000人，3000多人，3000人2000人左右，就是比他们当地人来的还多呢，就这个意思。还多。也就是说，和田人嘛来的捡棉花比他们当地人还要多，就这个意思。好的，那么捡棉花早晨几点下到棉花地里？那个早晨起来早啊，5点钟，早晨凌晨5点钟就起床吧，北京时间。收工？收工回来的时候差不多也就是晚上北京的时间，就是中国的时间就10点钟、10点半，将近11点了。基本上很辛苦的，和我们一样。我知道。我带学生的时候也是早晨5点钟进去，然后晚上天黑以后再回来。对，因为啥？其实他收工早，他收工可能也就8点钟左右，因为他要回来嘛，他那个路途远呢，他走的土路，他中间要称一下棉花，要给你记一下数字，这样一耗时间就差不多回来也就10点半，11点钟左右了。那如果我不去行不行？不去不行，那是村委会安排的，不去不行。那我不行的后果是什么？不行的后果，那就是肯定是你直接都是不行，没有后果，那是肯定是就是要么把你拘留起来嘛，要么就是送到当时的2018年、2019年，那不是有集中营嘛，那就送到那里面，对吧？一般的也没谁敢反抗，敢反抗了就做思想工作，很少有敢反抗的。有没有反抗的？有，当然有跑掉啊，跑掉了，这样特别不听话的，那就交给村委会。村委会就处理嘛，就让他在村委会大门口值班，给他经常安排这个义务劳动，比如村委会组织的这个劳动，没钱，天天让你叫过去参加这样义务劳动，就这样。好，谢谢。那就今天就这么多吧。OK。那就谢谢你。然后我们在下一期的时候，我事先把提问都找好。